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三聚境界难得闻，经已无量具足觉。读诵受持亦如是。汝说修行者更难。佛说《法华经》菩萨戒本。各位法师，各位居士，大家午安。请翻开讲义。那我们这次戒学的课啊，一起来研究《法华经》菩萨戒。那我们先看讲义。我们分三大科来说明。第一个，学前概说。第二，讲解依据；第三，正式文义。我们先概说一些观念。那整个大乘经教，尤其是戒律，在《法华经》来看，它包括的范围很广，所以我们这次研究个人也是才疏学浅呐，我们出世呢，来讲解啊，可能都准备不周啊，或是呢，语义呢不充足的地方，大家呢要呢能够呢再多所呢钻研呢，才有办法呢更进一步的把这个戒学的要义啊，尤其是大圣的经义呢来体会出来。所以我个人也是呢，抱持这个呢学习的心呐、啊，因为这个圆顿的《梵网经》啊，大菩萨的境界呢，真的是呢，我们越看呐、啊，那个呢深度跟广度呢是呢越深呐、啊。所以如果有讲不周的地方呢，我们呢再互相指正。那这个戒律，它的重要啊，在经典上呢，都一直强调啊，这个戒是无上菩提本，应当具足此境界。若能坚持于境界，则是如来所赞叹。这《华严经》讲呢，我们要好好成就无上菩提本的先决要件呐、啊，要先受持菩提心戒，而且要去呢实行，才有办法成就佛道。我们从声闻戒，或是我们在家居士，从在家戒。七众呢，共守的，要到进入菩萨戒啊，那这个要了解菩提道的根本，这个阶梯最基础的阶梯呀，从自利到利他，
从声闻呢到菩萨这个机位啊，是我们必须要去实行的。那当然也不是只有戒，因为我们要三学总持，所以其实在《梵网经》里面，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戒本，那前面呢它的上卷啊，下卷是戒本，上卷呢它就讲到了这些呢定慧啊心地的用功的方式，一些观慧的整个呢要点啊。所以戒定慧三学在戒本里面是以这个戒相鬼仪啊来让我们去摄修这个身口意业，那其实就涵盖我们在摄修身口的当中怎么样去用心关照我们的行为。所以从戒相到戒心，其实不管呢声闻小圣戒还是大圣戒，都是有心色心的把握。所以我们说道宣立主啊，他会把所有的戒，其实每一条戒都具足三句境界，都可以色心。戒法不因为它是小圣戒还是大圣戒而分大小，戒法因为我们的心对这一条戒的把握才分大小。所以在声闻戒，我们以前研究了这些声闻戒、比丘、比丘尼戒啊，以大圣的心追求无上菩提的心来摄修我们的行为，对每一条戒你这样去行守，乃至在家的五戒你也这样来去持守，其实也是通于大圣的戒。那只是表现在戒相里面，因为根基的不同，所以啊会有分呢戒相比较广或是比较略，戒相比较属于呢哪个阶位的人来受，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个心的把握，其实呢就是谈到整个佛法的重点了。所以我们这个梵网经呢这一品叫做心地品，虽然没有整部经啊传过来，只有这一品传过来，但是就可以看出整个啊菩萨的摄修啊要把握这个心，整个呢大圣大小圣的经教啊也都是呢要我们把握这个心。不管我们修学啊五戒十善啊这个具足戒啊乃至呢啊八万四千法门，通通是在心的把握。所以心的把握啊，在大小圣里面它彻修的不同，表现在威仪上也不同。所以我们就看了、
在正义阿含经里面就讲啊，说佛在世的时候，阿舍世王问佛菩萨行事何为法，什么事呢？佛菩萨在行的事，他们是修什么行啊？就回答，我回答，法即菩萨戒藏也，菩萨藏，诸方等正经，皆是菩萨藏宗事。先佛在时，以名大士藏。也就是说，佛菩萨行事啊，他的一切呢身口意的作为，就在菩萨藏。就合乎菩萨戒，而且所有的方等正经啊，都是在讲菩萨藏的事情。所以其实约声闻或是约小圣的经教来看，事实上呢也都有大圣的教理啊隐约呢存在了。我们在呢声闻界里面也会谈到啊比丘看到了女众，堕入水中，比丘不能够随便摸触女人。在声闻法里面，那有些呢律部就会有不同，有些说你就呢随他业果，不能够去救；有些持诵律啊，他就会讲你可以去救，摸住手啊，救出来。若生贪欲心啊，不动，放着，这样不放戒。不动就是制止我们的贪欲心再加强，那我们的心假设能够不动，可以救。所以《正义阿含经》也有讲啊，声闻界欲如溪上花，动则解散，大士戒则欲若头插花，行止不动。这个声闻界呢，就好像我们膝盖上的花，但是你只要一动啊，它就解散了。菩萨界呢，它就头上插花，你怎么样动，它都不会呢摇动，不会散掉。为什么呢？何者？小圣简行，动则乐意，大事领心，不拘外鬼也。大小犯意故，以行心为书。这小圣界呢，它重点重视在这个外向的行为简行啊，外向的行为。所以它表现出来，它有很种种的遮戒。我们在声闻界里面，种种的戒戒都是要防机险，避免外道机险，避免呢俗人的机险，或是要鉴别外道。我们的衣服啊，怎么样穿，吃饭怎么样吃，啊，说话怎么样说，怎么样跟男女众，怎么样跟信徒，啊，衣服饮食卧具医药，都不同的，跟俗人不同。要怎么样吃啊？还要受食说净啊，穿还要点净，钵又要用不一样。人家要批评，那你又呢啊？晚上不要吃了，只能吃中午。所以啊，小圣简行，重则乐意，
你若一动了，人家呢，啊，就会呢机嫌，就超越，就有争议了。大事领心啊，不拘外归也。但如果到大圣界的时候，他呢会强调心，不拘在这个外相的诡异了。所以他重视在心，行心为殊，殊就是不同，一个是外相，一个是呢内心。所以菩萨界呢，大圣界呢，他会重视这个内心的把握，但也不是舍弃外相，而是假设外相呢会有比较畸形的时候，那你要重视，这时候心把握在利益众生，他能够呢成就众生的时候，你的心又没有贪着，没有了嗔恨，没有了贪嗔痴的扰动，那这样你可以做。所以我们不管一些菩萨界、法王菩萨界呢，有些的地方呢，啊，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因为声闻界跟菩萨界啊，它呢重点呢，一个是在外相，一个是在呢内心呢。所以乃至他的慈悲心也不同，所以这样经又要讲啊，说小圣之慈由肌肤，大士之慈彻于骨髓。小圣的慈悲，那只在这个皮肉啊，就是没有那么深入，他看到了会救，没有办法救了就算了，也不会对这个人呢啊一生二生无量劫一直去救他，一直追踪，一直要护念他。菩萨会为了救这个人无量劫呢帮助这个人度他，声闻人不会，有遇到因缘的我就救，救不了了，或是他还是要这样沦落，声闻人就算了。所以啊，大圣的慈悲啊，他的慈悲心呢，彻于骨髓，一切大地啊，无有呢，我们呢，释迦牟尼佛啊，不舍身啊，供养一切众生的地方。所有的大地都有我们世尊呢舍身供养所有众生的地方，所以这些啊菩萨啊他的慈悲心呢，这个菩提心的深入啊，慈悲喜舍的那种呢广博啊，彻到无切无广到无尽无碍啊。所以也就是说，我们在学习戒法的当下呢，戒是从佛的大慈悲心说比尼藏，戒是要把我们的身口意摄修，其实就是不要害我们自己，然后也不要害别人，你不要损恼别人，杀盗淫妄。那反过来就是你不要害自己，你这样做也害自己也害别人，所以这里就是慈悲了。我们娱乐，我们拔苦，但是呢这个慈悲心呢要一直广博推到极限，所以啊不能够只看肤浅的范围。从戒相来看，我们要更进一步的去提升到我们呢身口意不损扰别人，
那有没有利益别人呢？只是在我的家庭社会而已吗？应该还要广及一切众生，不同的众生我们要呢不损扰他，一切动物鬼神乃至呢啊这个所有的众生。所以这个心量的广博啊，表现在这个界相上呢，它就呢复杂跟维系了。所以事实上大圣界讲八万四千威仪啊，因为他无量无边的境界，对无量无边的众生，他要去摄修，他要去长养他这个慈悲心。那其实都是啊，从我们开始啊，行持、摄修，我们的身口开始，知道说我们的心也要去摄修，来发动。所以这个心啊，是我们呢大小圣所要把握的一个重点。那这个心在部派里面或在经典上也讲，心性本净，客随烦恼之所杂染，说为不净。这个心在大圣的经教《般若经》《方等经》《华严》啊啊，华很多的经都讲了，要一直来开显我们的自信清净心。所以会讲到呢佛性，讲到如来藏，一切众生具有佛性皆可以成佛，而且要相信我可以成佛。从我们是凡夫要到圣人，乃至要到究竟佛果位，这个次第啊，在经教上呢一直呢在开显呢勉励我们去领悟乃至承担。那尤其是放往菩萨戒，它是顿立的，所以跟华严经啊它是呢同一部类的经典啊。这开显这个佛性人人本具，各个不无啊，所以若人受佛戒即入诸佛位啊，未同大觉与真是诸佛子。那这里就是呢梵网经啊，它呢跟这个瑜伽系的瑜伽菩萨戒呢有不同的地方啊。我们讲呢菩萨戒呢有两大系统，一个是梵网系统，一个是瑜伽系统。梵网菩萨戒是世尊所讲的，瑜伽戒是从一些师地论呢弥勒菩萨所讲的。那梵网菩萨呢他是顿立顿智，十众是八清戒通道属啊皆可受持，只要呢听懂法师语啊皆得受戒，不减别你什么样的资格啊。
不要犯到亲昵罪就可以了。欲界菩萨戒，你要先受小圣的其他的戒，渐次你才可以受欲界戒，它是建立的。当然，欲界菩萨戒的开遮持犯呢比较详细。往往菩萨戒呢，因为它只有一品传过来啊，看起来就不详细了。那开遮持犯呢，没有那么明显。那这里我们要讲的，就是梵网菩萨戒啊，它顿立呢，因为整个发心领悟一切众生皆有佛性这个道理啊，我也可以成佛，我受戒我就可以成佛，这个道理呢是呢不同于呢见次的一切经教的。所以讲啊，这一部分啊，在这个戒本里面呢啊，或是我们讲呢华严啊法华啊，他强调的这个重点呢，是一个呢学法的一个不同的提升。我们本来以为我从凡夫慢慢修到成佛，三大阿僧祇劫、无量阿僧祇劫，那这个义理啊，我们当然呢可以去接受，可以去领悟，慢慢忏悔业障，汲取资粮啊，修戒定的功德啊，长养人整个人的道力啊，就可以成就人的圣果。所以呢，从因到果啊，它整个趋近的轨迹啊，它是看起来呢是固定的，是一定这样子的。但是从华严梵网来看呢，它反而呢先明果，然后再讲。所以我们说呢，先顿悟后次第渐修啊，先顿悟呢这个道理，心佛众生三无差别的道理，然后呢你才了解原来我可以成佛，我再怎么样修都可以成佛，我不会退转了。众生的心跟佛的心三无差别，我的心也可以成佛。所以他顿立呢这个菩萨戒啊，在修行上呢反而呢我们更要呢去呢好好呢去领悟。如果能够领悟这个道理，在四相的渐修啊，不会羸弱退缩。因为我受佛戒，我发菩提心，即入诸佛位，诸佛的清净本心跟我凡夫众生无二无别，我怎么会退呢？他不会再呢怀疑自己呀、啊，
学技啊，啊，学不起来，修定修不起来，没有智慧，不会再怀疑。所以这个大圣的戒啊，为了要开显我们的真如本性啊，要领悟我们的真如本性，这个地方大圣的经教啊，它有不同的讲解。那直接要啊去领悟真如本性呢，直显的，直显我众生的心性，也具有真如本性。那这个呢，在讲原教啊，在讲啊如来藏的道理啊，它是一个呢，哦，非常特殊的一个道理。所以古来大德啊，讲这个的时候啊，都还要把全面的教法啊，再分别呢说明，因为呢，现在所讲的道理，事实上是圆顿呢圆满的道理啦，啊，有时候我们不堪领受。那戒相只是在表达我们领受了以后，我们的行持来护念我们的心体而已啊。所以如果我们不能够领悟这个道理，那这个你就会把戒相看成，因为既然菩萨戒呢它无量无边的话，四八清十众四八清也是一个大纲而已，那你怎么有办法去行持？原来不是，原来呢，因为我的心流露在哪一个事项上，我只要把握哦，这个清净不染污啊，圆满具足这样的行为啊，我即不犯戒了。所以这个放网菩萨戒啊，在这里呢，它包含的义理呢会比较广博复杂，需要我们呢啊花一点时间呢再深加的研究了。好，那我们其次呢再讲啊，那这个大圣跟小圣戒，刚才呢因为心不同，重点呢在行为上也不同，所以啊这个声闻戒里面他呢重视啊啊这些这个行为，他严格的要求啊你受戒的资格，所以在菩萨戒里面受戒的资格呢就跟声闻戒第一个看到的就是不一样。受戒的资格呢，声闻人呢一定是心得的，是由师长来受受而得的。你的资格啊，在家五戒啊，比较没有什么限制啊。出家人呢，那你呢，声闻人呢，你就要避免十三中浪、十六清遮啦，等等的。要三思七正来受受，而且可能失掉，因为你犯戒。
那放往菩萨界呢，这菩萨界大乘菩萨界的受戒之果呢，是六道众生凡结于者皆可受持，一切有心者啊，但结法师语啊，不管呢国王百官淫男淫女啊，鬼神呐 啊化人呐、啊，皆得受着戒，只要具有菩萨种性，发菩提心，就可以受戒，就可以行持这个戒相。那因为这个是对根基不同而立的，根基不同而立的。当我们啊具有深信心，深信啊凡夫跟佛啊一样可以成就佛道啊，我们呢了解这个道理，不怕艰难，承担这个责任，这个菩提心一发啊，所以他顿立啊，他不带因缘而至。可是小圣呢的根基呢，他们就要带因缘呢才来自戒啊。有人家呢积险啊，人家啊啊产生呢毛病了，这样来自戒他才受持，否则他会怀疑。所以这些自戒的差别啊也有不同，因为众生的根基他这样才可以接受，如果是大圣的根基，他了解这个心体凡圣无二的道理呢，顿智他马上接受，不带因缘。所以重理性，大圣呢重这个理性，佛性常住戒。那声闻小圣呢，他重这个事相，啊，护世机贤戒。所以在遮戒表达上呢也不一样，就是侧重呢，一个是侧重护世机贤戒，大圣是侧重都要彰显。我的佛性，我的清净本心呢，有没有呢开展出来？大慈悲心有没有呢开展出来？所以我们学习的人呢，啊，简单讲啊，就是呢，在这个把握上的重点呢，啊，我们就先呢这样子去了解。在经文上呢提到的时候，当然了，我们会再呢加以说明。那我们一定要呢把握住呢佛说三圣之道理。大小圣皆从佛所流露出来的经教，要呢养信佛语啊。所以在学习大圣的经典里面呢，尤其呢又提到这个《放网经》，现代的人呢喜欢怀疑啊，或者呢怀疑这部经呢不是呢真的佛说等等，这些我们都应该呢去除掉。我们现在要学习的是我怎么样啊领悟了
发展，来开显我这个跟诸佛无二无别的自信清净心，来速速成就佛道。佛已经成佛，佛告诉我们，我们也可以成佛，因为我就是这样修行的。不管大小圣的经典都讲到这个道理，所以不是只有声闻界，一定有大圣界。一切的法通通是呢从佛流露出来了，所以不是只有阿罗汉，不可以呢再怀疑呢大圣的经典乃至大圣的戒律，不然的话我们就障碍自己的，不然佛怎么成就佛道的？如果没有佛，怎么会有小圣的经教啊？所以一定有佛，而且一定可以成就佛道，不然他怎么成佛？所以这一点呢，我们一定要呢去除这个呢疑心呐、啊，啊，从信。所以在呢大圣的义理都讲了啊，这个呢信，这个从信呢开始呢产生一切的功德力、啊。信为道源功德之母，长养一切诸善之根呢、啊。所以乃至有些经文啊，有些我们地方不明白的地方，我们要先养信佛语，因为这里呢所讲的呢，有些地方会跟以前我们来按次第不同根基的人来学习的道理啊，会有所不同，所以要先养信佛语啊。所以这个是呢，我们呢在学显概说里面拉里拉扎呢，跟大家一起呢啊来说明的。好，其次再看第二讲解依据。那我们这次讲解的范围啊，以这个下卷包括菩萨戒本来呢研究。那梵网经其实它只有一品传过来，新地品，那分上下卷，但是它的分法又有呢两三种不同，主要是两种不同。那第一种呢，就是我们啊南普陀所送的戒本呢，从我今如是那来啊开始。这边是下卷，前面就把它归到上卷去了。那这里呢是水草啊、智者大师啊、贤首法上大师、义子大师，这些呢都是这样子来分呢、啊。这是第一种啊，就从这个我今如是那方作莲花台啊啊这边呢开始来分。那第二种呢就唐朝啊啊或是明朝的莲池大师啊，他们就从这个耳识如瑟那佛前面呢啊来开始。那这两种分法啊，就是它的
看法啊，巨堕不大一样啊，它的分科不大一样，都可以的啊。乃至偶义大师呢，还有呢第三种方法啊。那这里啊，我们就是呢，要把这个上下卷呐 啊，我们按照呢这个偶义大师啊，他的分科，他的分科呢啊，他你看这个科表。它分科呢，从这个甲啊，从这个乙一啊，放光分起分三科，放光分起分第二个正式法门分，第三啊流通意识分这三科呢，放光分起分啊，那这边呢是属于上卷啊，看这个讲义啊。那你这个正式法门分呢，它丙一摄纳说心地法，丁一呢它问答标明啊正说意趣，这是偶义大师这样分呢，它属于卷上。那第三呢副主红传，就是卷下开始包括戒本。那我们那个《法网经菩萨戒会解本》啊，我们现在用的要教材，这个分科法也是一样的，就是按照偶义大师这样分科。所以这边的卷下呢，是从副主红传开始，那包括戒本，那前面还有一段就是了，啊，前面还有一段就是了。所以他前面还有一段呢，尔时如舍那佛呢，这边呢副主红传呢，才到我们的这个教材啊，所以这边呢还有一段呢，我们会再另外再讲解说明。那这个注疏啊，啊很多。《法网经》的注疏很多，古来大德呢啊很多啊。那我们依照的是智者大师的啊《法网经》的戒本译疏，还有偶义大师的啊合注为主，其他在参照啊古德啊啊跟现代呢啊一些长老法师所讲的呢。来补充，那这个是以旧书为主，《法网经》的解释啊，戒相的解释呢，有新书跟旧书，旧书就是以智者大师、偶义大师为主，还有新书是以贤首法藏大师呢为主，啊，这个呢，我们呢下一节课再说明，好，我们先下课。